每一天爱时时自我境界，时间又是搁过了一天，这个时刻又是另外一天的开头咯。每一天的开头啊，咱一定呢爱甲这个开头的第一时刻。爱好好呢来竞争，伊是日竞争啊，唔通呢受昔日呢埋没了咱的惰心。惰心啊，是伫分秒中必定爱把握。咱正面讲过去，文殊菩萨啊。照着佛陀的现功的这个时间，用真卡妙的方式啊，来答日月丁明佛，也同款来人间，同款啊，特别说法以前的形态，日月丁明佛啊，伊的名称。安尼来做譬如，提高人人呢，爱知影佛陀来人间，随应众生的根基，观机祷告。不过佛陀，伊一开始呢，就是要让人知影，让人本具佛性，让人呢有甲伊同等。迄、那个心灵境界会心灵伫咧，但是众生无法度去体会啊，所以啊，伊普遍要互人人会当成就一切种的，咱大部分的人拢是想讲学佛啦、啊，就是求佛啦、啊。啊！佛会当加持我，菩萨会当护持我。那我求名利得名利啦，啊！我那是求中修得中修啦，啊！我那是哦，顶顶啊，都以为讲哦，诸佛菩萨啊，就是呢，要应众生的心欲。相反啊，诸佛菩萨。是要教导众生弃除心欲哦，洗涤心灵的贪欲，这是诸佛菩萨来人间啊所得的教化的目的。看看人生，有的人啊，直直求啊求啊，按怎求都无满足啊。有的人无所求啦，啊，我知足啦，我欢喜啦，我快乐啦，我安尼有够啊啦，看安尼干唔就是平安自在呢？所以啊，咱学佛者应该时时呢，爱依止的数量处。咱好好爱保守好咱的心，除了正面的素体法啦，知影人生呢的苦集灭度以后呢，咱爱个伫这个素念处住。那素念处应该大家人知吧？观心不净啊！观修是空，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。这咱大家人应该也爱会了解哦。心爱会晓观呐，爱来观自性啊。心的两处就是观处色心，皆是。不净啊！平常皮肤保护着咱的身躯，
万一啊，不管是将来第四代不掉，生出了疮，或者是外面的意外呢，去伤害到皮肤，或者是疮烂啦，去当阵呢，世间呐、啊、最臭的物件，莫过于这个身躯哦。所以咱应该爱关心不净，咱食过较好的物件落去呢，同款啊，化为粉啊，就是米电浆啦。每一工啊，咱嘛都爱会通啊，未通嘛是病哦。所以啊，对这个身躯，咱到底要供给予这个身躯？什么物件呢？穿国较高级的衫，嘛只不过呢，要热咱的身躯，寒天呢，要让咱保温保暖，安尼了定。但是呢，敢独个需要呢，爱什么貂皮啊，规身躯去披着遐个兽皮来保温呢？讲穿起了貂皮来啊！哦，这就是最高贵的啊！这呢，都是颠倒人生，只敢那为这个不净的身体啦，在咧做计较啊！不管是食、穿、戴、等等，都是敢那为这个身躯想看一世人啊！安尼。碌碌有偌呢，真多辛苦有偌多呢。咱那是心，伫咧想爱这爱彼，那咱就赶紧想看嘛。咱爱关心不净啊，再来修一念处。观受是苦，就是啊，领受的是好甲歹啊的代志。咱的心，啊，甲人对环境、对人、对事、对物欢喜的呢，感受啊，就是足欢喜，我随心满意啦，我真欢喜。不顺眼的呢，较无缘的啊。咱呢，都足无欢喜啊，都开始嗔啊、愤啊、愁啊，这拢算是伫感受中啊。第三呢，是心念处。咱关心嘛，这个心呢，正面讲过去啊。咱情的六性啦，纳受外面的境界，然后呢，第七识啊来思考，开始去动作了后呢，归纳在咱的第八识啦，所以讲。这第八识的已经七六五识等等啦，才会心念处啦，都是生生灭灭，所以咱爱定定关心嘛，有生住异灭，咱的心都是安尼生啊，生起了一念欢喜的心。啊，转一个念呢，啊，都无欢喜啦。那升起了一念呢，发好心嘛，又是过无偌久呢，那害大啦，开始呢，搁作业啦。这拢是心嘛，心的念处呢，就是生灭无常。
那第四就是法的念处，爱观法无我嘛，那来好好呢来观察世间一切万物啊，就是为着辛苦伫咧贪嘛，伫咧碌碌辛苦，记得吗？到头来还不都是同款呢？生老病死啊，咱应该爱管，这拢是世间法，去世间呐、啊，所有物质的物件，无有一项呢是永驻的，包括伫咱的心、心念，嘛无有讲真坚定啊，永驻。咱伫这个不实的以前呐、啊。咱拢总所伫咧做诶呢，都是有生灭无常诶法，不只是无常，根本都拢总空啊。所以呢，观法无我，哪有一个我伫咧呢？无了啦。所以呢，咱应该爱了解讲吼，即数量处是四种呢。在我们的心念中，对身躯、对感受，那对我们的意识的生命，那对世间一切的事物等等，我们可以真透彻，那这样呢，就是以数念处住，这个数念处呢，就是要再警惕我们。你感觉爱甲人安尼计较，正思正见啦、啊，正法啦、啊，你敢未晓要好好把握？敢需要都讲爱求啊，求我现在的一切会随心满意。现在的随心满意呢，一切世间的代志，拢是无常无我的代志。为什么？爱花这么多时间啊，去绕那个小道呢？咱哪会不晓安住在这种呢正法念处呢？所以这个正法念处，咱爱将咱的家己的身躯、身心、甲周围的事物，咱爱好好思考吼。这才是咱真正合法啦，所以安尼，咱才会当改，以改得为尊。真正佛陀在世，伊嘛有入灭的时啊。阿难都问佛陀讲啊，佛啊，你在世的时，都还阁有六根比丘难调伏啊，佛陀啦。入灭了后的时呢，这个僧团要安怎呢？我们大家人心灵的依靠，是要以什么人为师呢？佛陀都讲啊，以戒为师，人人啊，都要依照戒律，这就是咱最好的老师啦。所以。常常都讲，人人爱修好制度，修好戒律，那安尼呢，咱都袂偏差去咯。那咱爱国在爱了解大乘法啊，佛陀《法华经》就是要下方便呐、啊，要显真实法啊，真实法呢就是。大乘法，所以咱爱用心了解大乘的正法，这才是佛陀来人间一大殊因缘微妙的道理啦。所以咱开始心爱准备咯，好好来接受佛陀伊的大乘妙法，其实呢。讲清楚来，佛陀的大乘法呢，莫非呢，就是教菩萨道。
这伫经典内底铭文啊，安尼讲出来，爱行立人群，菩萨道呢，毋是道骗人群，是爱行入人群呐。所以弘扬菩萨法，这呢是最重要。过去佛陀四十年间啊，安尼殷殷勤勤说法，那是偌呢真辛苦。在这个说法中呢，内面所蕴含着的迄、那个妙法啊，希望人人呢会当找到家己的本性，但是人人也搁停滞在迄个独善其身啊，这种的小根小蒂，还是呢应用迄个消化，这真正是辜负掉佛陀四十多年来呢一颗心哦。所以啊，那即马都是要来对述迄个日月灯明佛的故事。过去，这尊佛出现伫人间，名称叫做日月灯明。来人间呢，就是应众生的根基，伫咧说法啦，同款用素体，同款十二因缘，这呢日月灯明佛，日表示智慧，月表示慈悲呀，那这个。灯呢是表示光明，用智慧、慈悲、光明来引导众生呢，会当有一个方向吼。这个方向就是正知正见的道路。即马个落去呢，开始都要引述日月灯明佛的故事，这就是啊。一个性妙的法，过去啦，无量劫以前有迄尊日月灯明佛来人间说法啦，了后呢，搁再继续落去，搁有佛咯，处佛有佛啦，亦名日月灯明，同款伊个名叫做日月灯明，处佛有佛，亦名日。定名，看已经有几位过去啊？那也阁有呢，如是二万佛皆同一字，佛佛啊，不只是佛佛都同啊，还是呢佛佛同名啊，和日月定名，又同一性性菩萝。对，吼、哦，这就是伫咧显示说明啊，讲前后呢有两万尊佛吼，同一个名，阁是同姓，同名同姓啦，同款的说法，所讲的拢是性妙的法，这应该呢，这就是要甲大家人。表示讲哦，佛性从古以来呢，都是本具，无法度好去算计的时间，本来就是圆明自性啊。那一性圆明自然呐、啊，这种圆明自然的佛性，佛佛都懂啊，佛佛呢都同款呢，有这个名称。就是智慧呀、慈悲呀、光明的本性，所以啊，同名同姓啊，吼，那姓婆罗对，这呢就是啊，讲这个婆罗对呀、啊，
是伫印度迄个时阵呢，那叫做离经，翻译做离经。离经就是智慧最高无上，就是无上正等正觉。那么因在印度迄当中啊，婆罗门呢很自大，其中一个婆罗门就是讲，我是最顶格啊，我最离经最有智慧，所以的当时的文殊菩萨，伊在印度啦，因为呢灵山会啊是在印度嘛，所以他就以在当地最高贵啦，而且呢是智慧最高的种性来描述。所以各位学佛啊，咱真正爱为家己的心灵道场设想吼，咱应该爱时时相助。既然要修行，咱爱相助的数量处。时时关心，不仅这个身躯是咱的载道器，唔通用这个身躯呢，啊去做种种的业，会晓呢啊，好好为人群立人群中去啦，那真真正正呢，会当去为众生付出，这才是咱真正有这个身躯的价值，所以爱以。思念处处以戒德为师，咱要了解呢大乘妙法。咱要求的法呢是大乘妙法，大乘的妙法呢就是开启了，予咱入灵根中啊去弘扬正法，提倡菩萨道，安尼才是咱真正合法的目的。所以请大家人爱时时多用心。